们，你们看，哇，这已经是第三个回头客了，这上面还有蚂蚁在搬家。哎，这里有个福寿螺啊，来对暗号，爱你故乡中暗香。咦，它对不上哎、啊。芋头又遭殃了。亲子照。可惜有人心疼福寿螺，但谁来心疼农民伯伯呢？哇，这个好危险呐、啊！你看，都在水里了。好了，现在完全在水里了，一点都不害怕了。福寿螺危害农作物，大家千万不能。